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，我们今天也是一样坐我们盛丰海钓船。对，我们盛丰海钓船就是他刚好家里有事情，然后去处理一个礼拜，然后现在回来了。对，我们就回归老本行，坐我们盛丰海钓船。今天呢，我们是下午2点出，感觉哦，掐指一算，他今天要带的点不一样哦。听说哦，昨天我们的片师，我们现在在帮我们录影的片师，昨天爆牙哦，一个人他钓了120斤左右。今天说不定呢，就是要带到我们去大咬的这点了。我直接怒准备了两咖冰箱，跟他拼，看今天可不可以拼我们这个本月第一次爆桶啊！对，那我们呢，赶快准备一下，然后等一下抽签登船，我们就来看今天的战果会如何呢？加油加油 ，Let's go！ 来打冰了，没有打冰的过来。不看哦。哇，风浪超大！哇，你看这个风，哇，你看我们的地图被吹成这样，哇，这风浪，看一下，看一下没有？看一下这风浪，我们的海南就是这样的，大风大浪的，怕只求不大雅啊，只怕没有鱼啊。对，这么风浪这么大的天气哈，靠天吃饭还是一样。冰箱翻了回去，不能回去了。哇，开了第一只，还可以的板头，在家里睡觉不是很好。我点第二趟了，加油加油！原来我们这里的那个风浪比较小一点了，如果可以的话呢，说不定呢，等一下就会咬了。看这个时间呢，应该差不多了。差不多该睡觉了OK 啦，我们还是试着努力拼拼看啦，就既然都出来了嘛，对不对？既来之则安之，我们就享受这个钓友。然后呢这个苦难这部分呢我们就当假扣动这里假破啦 OK 啦。哇，来了一只体型还可以的啊，碎碎啊，板头碎碎啊，碎的。哇，大风大浪的情况下还能拼到你，我真的很哇，觉得很开心啊，很高兴见到你。终于看见我们鲫鱼，这个烂块的鲫鱼有点糟糕哦。哇，你看我们的钓竿随着这个浪尖摇摆，这个落差幅度很大。饭爆盘呐，船长亲自指导。今天不盘就是变螃蟹。你看，哇，嘉兴哥，哇，现在正在爆窑中，爆桶了。
哇，又来一只回尾的，又来一只回尾的了，又来一只回尾的了。大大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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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大的。哇哇哇！擦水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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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擦水。哇，钓到一只好肥好肥好粗的，哇，爆摇爆摇了，快点快点快点，隔壁的满了，隔壁的双杆已经满了啊、哦、要换桶了、哦、胖鹅啊胖鹅啊胖鹅胖鹅胖鹅啊胖鹅胖鹅胖鹅了，哇，胖胖的、啊、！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，我们现在到港了。对，这是我们昨天钓的鱼货。昨天呢，风浪很大，等到那个下半夜，然后半夜两点之后才开咬，整个两点前都没有什么咬框哦。但是呢，等这个两点之后有没有？哇，咬框就一到点就咬，一到点就咬。昨天两点到四点收竿前，我们拼这样了。然后今天的鱼货呢，是由我们南投的鱼大哥、嘉义东石的蔡大哥、云岭的钟大哥，然后来看一下我们今天钓多少呢？来称一下啊！哇，这个肥肥的体型啊，肥肥的体型，肥肥的体型。我们现在归零了嘛？上几点？我涨几了？哦，哇，你看这个体型，也都漂亮漂亮的。小个就真的漂亮漂亮的。哇，这里也是肥肥的，肥肥的，肥肥的。一次抓一大把、哦，哇！一次抓一大把鱼啊，日子才会轻松。啊，我们又一只肥肥的，又一只肥肥的。哇，这一只也胖胖的、啊，这一只也胖胖的、啊，这一只也胖胖的。这里是25斤10两啊，25斤10两。这个感觉，这个东北季风渐渐在起了啊。昨天是他只咬一个流水咬这个两点之后啦，啊，看今天呢会不会呢？哎，开头咬之后又咬嘞，那我们就来试试看呢。那我们接下来就来处理鱼货，然后赶快宅配到府啦。OK OK， Hello 各位观众朋友，今天呢是我们这个9月25号，我们现在已经回到家里了，终于啦，事情呢终于有一个转机了。对，我们今天呢终于拼到了，因为我们回来是丰座嘛，就是回到我们的老地方，就是感觉比较熟悉之外，重点是就是前两天有没有？前两天那个流水呢，它就是只能钓一个流水了，对。然后接着呢，这后面的这几天，它可以拼到两个流水，就是你的涨潮跟退潮，你可以拼两个流水。所以呢，你呢？就算一个流水没有咬，第二个流水也有机会可以咬。所以呢，在这个鱼货量呢，对上这个流水会比较稳定一点。昨天呢，拼一拼也有拼到这个25斤多。我们昨天呢，这个鱼货呢卖了3800块。对啊，我的这个电卷呢，它就是之前我们拿去钓裸娃，对不对？钓一钓这个，马达有出问题啊，应该是马达有问题，不然就是那个稳压 IC 法有问题，就是你切它的顺动有没有漏啊？低速档跟高速档它就完全不会动，有在跑哦，萤幕有在跑，但是不会动，应该是出问题。所以我就跟那个船长借了一颗电卷来用，那一颗电卷里面的线是这个裸线是旧的了，所以呢就断掉了，开掉一组。所以呢昨天的总支出啦，因为一组有天平啦，有线组啦，啊有 NG 啦，有的没的滴滴扣扣。昨天的总支出是这个1390，啊，我们昨天呢卖鱼卖3800嘛，3800减掉1390，就是，2410，2410，我们昨天呢净赚这个2410啦。对了，没错，还好今天有赚哦，不然前两天都了钱呢，昨天了1000多块，受不了。对，那么呢，今天只是头一天哦，后面呢还有连续三天的，好的流水。我们再来拼拼看了、啊，看能不能拼，真的拼到这个爆桶。因为我今天准备了两咖，但是只钓20几斤，我觉得不合格。今天就要努力试试看，看之后这后面3-4天能不能拼一个爆桶结果。爆桶爆桶，我已经算好了，就是这几天，真的就是这几天，一定要跟他拼，对不对？哪怕再硬，风浪再强，一定都要去跟他拼，拼拼看。今天我觉得啦，
等一下的浪况应该是跟昨天一样很硬，哇，都是两米多的浪。对，还是我们哎，哪怕得继续跟他拼，上吧，加油加油。